次第八届太湖湾月节正在进行中，舟山参加5月3日场次，它将在今晚20:20到21:00。今晚舟山将在40分钟内连续演唱，现场的歌迷这下太幸福了。5月2日凌晨，舟山已经进行歌曲彩排，舟山将在晚上进行演唱6首歌曲。根据现场彩排，演唱的曲目已经曝光，目前已知歌单有《牙》《望》《春雪》《璀璨冒险人》《大鱼》。看完音乐节演唱曲目，大家肯定想到大合唱不会少。暂时知道的这6首歌，今晚正式演唱应该还有其他的歌单，一般不止6首。万人大合唱的震撼场面，今晚再次见证吧。虽然周深的工作很忙碌，但周深在彩排的时候依然保持着良好的状态。每次周深在舞台上唱歌的时候，都会给人一种如鱼得水的感觉。与其说周深在现场表演，不如说他在享受这个舞台。观众喜欢在现场听周深唱歌，而周深也很喜欢在观众面前一展歌喉。周深的歌曲之所以动人，就是因为他在用音乐这种媒介与观众交流。周深的影响力真的远超大家的想象。周深5月3日太湖湾音乐节太有排面了，一个小王，一个康师傅，两个代言人都是周深，也是这次音乐节的赞助商。博物馆那边也是非常的给力，连夜把60面注水旗搭建起来。这排面不要说在现场的人看到会感动，就是我们隔着屏幕上看着这些图片都觉得好震撼好感动，真的很用心。现场的粉丝说，一觉醒来看到两排的注水旗是连夜不睡的嘛。大旗迎着朝阳，迎风飘扬，号拉风太湖湾音乐节，这是属于周深的大道。注水旗一拉宝太壮观了，每次有活动，后援团们这种劳心劳力全力以赴力求完美的付出真的很感动。
Thank you.